Hello， 大家好，又是我史丹尼。相信大家屋企部电视机咧，闲闲地都有三四年嘅历史噶啦。虽然个外表咧系非常之新净啦，但系咧里面嘅程式咧都硬系跟唔上潮流噶。就算啦，你部电视机内置咗 Netflix， 内置咗 YouTube， 内置咗 ViuTV 都好咧。唔知大家有冇发觉，简系越用越慢啊！咁点解决好呢？好简单嘅啫，就喺你嘅电视机后面咧装翻一个俗称叫机顶盒或者机顶手指嘅产品咧，就可以帮你解决到噶啦。而市场上咧一定最受欢迎嘅咧就系呢一只啦 ，Homecast with Google TV 啊！如果大家有留意我的片都知道了，这一条片呢基本上是我近期最受欢迎的片，反映到大家有几喜欢这个 Comcast 的。不过 Google 的产品呢硬是令到 iPhone 的用家有少少却步的。不知道最新的 Apple TV 2021年 4K 版本啱不啱你用呢？今天史丹尼会跟大家一次过分析完这两款最受欢迎的机顶盒，不知道哪一款最啱你呢？Apple TV 外形似足咧传统嘅机顶盒啊，部机嘅设计咧相对大旧啦、厚身啦，同埋都几聚手。连接方面咧，呢度就有电源啦、HDMI 啦，亦都可以选择插网络线嘅，适合一啲 WiFi 唔稳定嘅用家。而 Comcast with Google TV 咧就相对迷你得多啦，就唔需要额外嘅 HDMI 线，只要直接插喺电视机后面，亦都非常之悭位，唔占一个额外嘅空间。而电源方面，它就用 Type-C 的充电线，不过呢就没得插 LAN 线了。如果真的要插 LAN 线的呢，都有办法的，可以在美国官网上买回专属的配件，或者可以选购一些第三方的 Type-C 分线器，连网络接头呢都可以支援到 LAN 线连接的。至于画面音质输出方面，两部机呢都支援 HDMI 2.1， 最高支援 4K 60Hz 画面，亦都同时支援 HDR10 及 Dolby Vision。 音效输出除了有杜比 5.1 之外，两部机亦都支援 Dolby Atmos。 顺带一提，今代的 Apple TV 4K 有一个特别的 function， 可以配合你部 iPhone 自动调整色彩，只需要将你部 iPhone 对准个电视荧幕就会自动 fine tune 的。跟住就要讲下它的遥控器了。两部机的遥控器都各有特色的。 Apple TV 今代终于改进了，在遥控的顶部加一个轻触式的转盘控制和一个上下左右掣，更加方便去控制你部 Apple TV。 而侧面有个 Siri 的按键，而这个遥控就使用内置电池的，下面就有个 Lightning 的充电插头。轮到 Chromecast 的遥控，它的设计就相当简单，上面就有个上下左右按键， Google Assistant 语音搜寻掣，侧面有音量大小声掣，而它呢就用两粒 3A 电嘅。两部机的遥控都可以控制到你部电视嘅，它利用上面的红外线和 HDMI 的 CEC function 可以控制电视的开关和大小声。至于操作界面方面，不论是 Apple TV 的操作界面还是 Google Chromecast 的操作界面都好，其实两者都非常之相似的，都是有一些 Apps 在上面给你去选择。两部机都可以透过它的 App Store 去下载程式的。香港人一般用开的 YouTube、Netflix、蓝 View、Spotify、KKBox 都一一有齐了，但如果要黄 view 的话就只限于 Apple TV， 而 Now E 就只限于 Google Chromecast。 较早之前提及过两个遥控器都支援语音搜寻， Google TV 只要你讲个节目名林家谦一人之境就可以搜寻到的。但是 Apple TV 的 Siri 仔在香港地区是用不到的，非常之失望。如果你不想用个遥控逐个字母输入的话，都可以用回部 iPhone， 用 iPhone 去打字搜寻就比较方便一点。除了煲剧看片之外，这两部机还可以做什么呢？就可以串流手机上面的画面到电视上面看。苹果的装置当然一定要用 Apple TV 的 AirPlay 啦。
而 Android 的手機就要配合 Chromecast 將手機上面的畫面鏡像投射上電視看啦。聽下去不同陣型的電話就要配合適當的串流裝置，但是 Google 的 Chromecast 的支援層面就比較高，有不少的程式在 iPhone 上面都可以支援 Chromecast， 例如 YouTube、Google Photos，甚至乎 iPhone 上面的 Now TV 都可以將畫面經過 Chromecast 由 iPhone 投射上去 Google TV 上面看的。最後就要講下 Apple TV 的其中一個獨特 function 啦。如果大家是用去 HomeKit 智能家居的話， Apple TV 就可以成為你家中的控制中樞，即是我們叫一個 Home Hub 的裝置，即使你不在家都可以控制家中的裝置和執行一些自動化的操作。來到最後就要講下兩部機的價錢分別。 Apple TV 4K 在香港就有兩個版本，32GB 就賣1399，64GB 就賣1599。在我的角度來講，其實 32GB 已經非常足夠了，因為始終所有的片啊歌都是上網串流，所以其實它的內置容量主要都是給你來裝一些 apps 或者你玩遊戲用的。好啦，至於 Google 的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啦，其實在香港 Google 是並沒有任何正式的產品的，其實在外面買全部都是水貨或者一些代理拿回來聲稱的行貨的。其實在 Google 美國買就是賣49.99的美金，而在香港就 mark up 了大概就480-502元左右啦。同埋香港基本上你只可以找到白色嘅啫，而我手头上呢个粉红色其实都好多人问我你点样买到噶？好简单嘅啫，我喺美国度买翻嚟咪买到咯。嗱，喺我角度嚟讲，其实呢两部机都系做紧同一样嘅 function 嘅。咁我自己都系用嚟睇片啊、睇 Netflix 啊、睇 YouTube 啊、睇 View TV 等等。咁所以论价钱嚟讲，Google TV 就一定冇得输噶啦。咁但系啦，有咩用家都必定系要用 Apple TV 咧。可能你有三個用途嘅，第一就係你要 AirPlay 啦，你可以將部 iPhone 啊或者 MacBook 嘅畫面投射上電視啦。第二，你好需要用 Apple 嘅 HomeKit 啊，將佢嚟做 HomeKit 嘅 Hub 咧，去解決你屋企嘅智能家居問題啊。而第三樣啦，就係你一個 Apple fans 咯。好啦，今日就暂时讲住咁多先。如果大家啲咩问题嘅话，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或者去我 Facebook、IG 度揾我都得。最紧要继续支持我 subscribe channel 啊！拜拜。